人已经来你这边啦。交友大楼现况，封锁线内墙角边看到便当盒跟红标米酒，这是有人违法跑进封锁线内吃饭喝酒了。一切停摆的大楼七八九层楼是百香果旅馆，老板提供屋内现况的画面，除了阳台盆栽烤焦了，其他设备大都完好，连房门灯都亮着，就等着耐震评估鉴定。如果要打掉，我们绝对会全体的所有前人会配合。彰化县政府在八月中启动鉴定工作，要求厂商两三个月内完成。我们目前已经委托这个我们彰化县建筑师工会来办理整栋大楼的耐震的能力的一个评估，鉴定要等两三个月。业者说，他们也有拆除的打算。鉴定是危楼的话，要花2500万拆除。饭店的设备，包括床具、桌椅、冰箱等等，约五六折价出清。不能经营的话，我们当然哈，这些都是全新哈来经营哈。现在有九成新呐哈，五六折这样哈，哦来便宜来售出。是不是危楼的鉴定还要等？就连火灾鉴定，为何造成如此严重的伤亡？罹难者家属也在等答案。县府一直以一个司法调查不能公开，那不能够对外泄露来搪塞所有的家属，我觉得这件事是我们非常不能够理解的。大火造成了4死22伤，到底怎么起火的？抢救过程中哪里出了错？为何酿成惨重的伤亡？火灾过后2个月60几天了，家属还等不到答案。TVBS 新闻陈志忠、吴淑平彰化报道，请大家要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